万岁来这受难来无过，多一个是万岁，当今天子乾隆高天赐，该死奴才，不该来呀！我唔知影讲伊是当今的万岁，若要早知我的后事不坏，我绝对甲倒。你着去了咧！万岁有旨，我不敌。来，海边官提督出外面，杀啊！哎呀！便叫店主严良来，我来。兄弟，回去甲阮厝内人讲，拄啊，伊咧抬，即马踮咧换我抬啊！想袂到，哎呦，这个佫足歹！提督大人，我店主严良，你都去了咧？店主严良，你救驾有功，好笑！阮讲啊，前20年前就死啊！讲我来遮什么还阁有功？有功就是有功啊！我都无功啊，哪还阁有功？提督大人啊，你甲我讲一个白话，要无是安怎？高天赐，你知什么人无？什么人？当今万岁乾隆啊！严良你哪会规个愤怒？我唔是愤怒，全了的。怎样全了？你唔都较早讲的，若早讲我都甲看。看什么？逐工下最后说人句，我嘛甲看。看啥？人讲皇帝金兰拍，这是俗语，好，这俗语的。哎呦，真是嘞！我唔知皇帝也来。万岁元世，你做人前土地，有功有国，将到叶家、叶庆昌、叶萧红，杏花过水楼，全家家财尽皆属你啊！哇，我冇事啊！你我一年即落若求2个也就好啊。皇帝若来2、3摆啊，我就好去啊咧。多谢多谢。万岁再有旨，封严良为右杰。右杰是啥个呀？啥叫做右杰？右杰是啥个？有虎家虎，有龟家龟。哎呦！我有虎家虎，有龟家龟，是严良推举。是啊！所以讲，看到世间人，歹代志唔通做，好代志加减做。我呢叫到皇帝也唔知，我又搁有讲，家财也我得的，又吉也我做。人古早人伫咧讲啥个啦？有通食，搁唔使行。要若甘心啊路财，我就使一领诶。万岁交代一切已经办明白，我子万岁带有后事再对江南去咯。大清帝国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乾隆游江南，海边馆救驾，全站结束，感谢收看。